你好，欢迎收看3月8号的新北新闻网，我是陈慧琳。离明年的立委选举算还有一段时间，不过竞选活动似乎已经开始起跑，有意争取国民党提名的洪孟楷将投入明年新北市第一选区的立委选举，现在也勤跑街头争取曝光与认同。过去从今年初开始到现在两个多月，许多民众在上班时或者是路过重要路口，不时都会看到穿着蓝色背心的人在与大家挥手，而他就是准备要参选2020年第一选区立法委员参选人洪孟楷。不过大家好奇，距离选举不是还有一段时间，现在就站路口会不会太早？洪孟楷表示，积极热忱是他参选的态度，而未来就是要展现出有别于以往的新世代人选。不管是交通要道或是重大建设，甚至不管是淡水或是林口都有新市镇的开发，那这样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规划呢，其实真的很需要中央跟地方密切的合作，密切的配合，并且用一个通盘性的考量来做一个整体的规划。孟楷过去担任10年的地方政府及中央政府的历练，有非常完整的一个历练，并且过去2年多也是国民党的发言人，都是帮这个不平之声来发挥这个正义之声啊。洪孟楷表示，热忱专业是本职也是特色，更重要的就是要给年轻人一个表现的机会，因此他也提出新希望，希望透过一个热忱专业的形象能够让选民有一个不一样的选择。此外他也相当重视地方的需求，不论是交通要道还是重大建设，都是需要地方与中央的密切配合。孟楷就强调，热忱专业是我的一个本职，也是我的一个特色，而更重要的是要给年轻人，要给能够做事的人一个机会表现的舞台啦。也因此呢，我也提出了就是新希望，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热忱专业的一个形象，能够让民众有更不一样的选择。我想这也是跳脱以往国民党都没有培养年轻人，或者说国民党没有这个新世代的一个加入。那孟楷今年36岁，跳出来要勇于承担，勇于负责，勇于来为民众做事服务。洪孟楷过去在嘉义市担任文化局长，有地方与中央10多年的历练，过去2年多也是国民党的发言人，希望未来投入新北市第一选区来为民众服务。而他说，希望跳脱过去国民党没有年轻人或者是没有新世代的加入，改变过去种种形象，打造一个新局面。记者许端一在学生报道。